一起来看精彩短剧《再见富太太》故事解说。16岁，一纸富家婚约，定死了林清雪富少夫人的人生标签。10年驯化打磨，5年婚姻囚笼。他碾碎所有棱角与热爱，倾尽所有侍奉富家，迁就傅墨川，养育儿子傅佑安，最终只换来一段外表光鲜、内里荒芜的冰冷婚姻，耗尽了年少全部热忱。旁人都艳羡她嫁得风光，坐拥顶级豪门资源，可没人知道，这份光鲜背后是她日复一日的自我消耗与无声妥协，是彻底失去自我的漫长煎熬。20岁，她遵从家族安排嫁入傅家。22岁，她九死一生诞下独子傅佑安。生产那日，她在产房痛至昏厥，数次游走在生死边缘。醒来后，最先看到的不是丈夫的关切，而是傅家长辈关于子嗣安稳的问询。可这个用半条命换来的孩子，复刻了傅墨川的冷漠疏离，从小到大对他寡淡疏离，毫无寻常母子的亲昵。林清雪早已习惯这份冰冷的关系，直到儿子一句稚嫩的话，彻底压垮了他5年的婚姻执念。年幼的傅佑安主动找到他，语气带着明目张胆的偏爱：“思思阿姨生病了，爸爸让我搬去她家，好好陪着照顾她。”短短一句话，彻底冰封了林清雪的世界。5年婚姻，她步步隐忍，事事周全，为这段豪门婚姻舍弃爱好，收敛天性，磨灭自我，无休止的妥协付出，换来的只有丈夫的漠视，儿子的疏离，让她成了这段感情里最孤独的奔赴者。她无数次自我宽慰，只要足够包容付出，总能捂热人心。可到头来，所有真心都石沉大海，毫无回响。这一刻，林清雪彻底心死，对婚姻、傅墨川、亲生儿子再无半点期待。彻夜深思后，她决意主动退场，成全满心偏爱柳思思的父子2人，彻底终结这段不断消耗自己的关系。不再纠结对错，不再执念温情，只想彻底逃离这座困住她数年的牢笼。林清雪主动提出离婚，态度决绝坦荡，自愿放弃傅佑安抚养权，净身出户，所有婚后财产尽数过户给儿子充当抚养费，不带走傅家分毫，不留任何牵绊。她把所有退路、所有财物尽数割舍，只为换一个干干净净、无牵无挂的自由身。面对她郑重的离婚诉求，傅墨川全然不以为意。他戴着耳机刻意隔绝她的声音，笃定她只是无理取闹。5年婚姻向来如此，他满心委屈，渴望沟通，他永远冷漠回避。长久以来，他夜夜晚归，身上萦绕着陌生女士香水味，却从未给他半句解释。在他的认知里，林清雪永远会守在原地，温顺听话，随叫随到，永远不会真正离开。林清雪追问缘由，他只敷衍一句朋友，轻描淡写掩盖所有疑点。5年朝夕相伴的守候，早已让他身心俱疲，不愿再多做纠缠，只催促他尽快签字，结束这段煎熬的婚姻。傅墨川察觉他反常的冷静，正要追问，却被傅佑安打断。孩子满心惦记柳思思，吵着让父亲带自己陪他打高尔夫。傅墨川耐不住孩子纠缠，当即放下离婚协议，起身带孩子赴约。在他心中，外人的情绪永远无关紧要，眼前的玩乐与应酬，永远比妻子的委屈更重要。刺眼的一幕落在林清雪眼底，百感交集。他与傅墨川的人生仅有2次深度绑定，一次是结婚证，开启他10年桎梏的开端；一次是离婚协议，终结他5年徒劳的奔赴。2段羁绊，一段困住青春，一段救赎余生。他不再犹豫，告知傅墨川自己已签字，会即刻闪送协议，让他尽快配合办结手续。无人知晓，婚前的他热烈鲜活，肆意张扬，爱机车，爱自由，爱笑爱闹，是无拘无束、耀眼明媚的少女。可5年豪门生活彻底磨平了她所有锋芒。5年间，她被迫沿袭严苛的豪门规矩，被要求温柔娴静、谨言慎行。傅家不需要她的个性与自我，只需要一个撑得起门面、没有灵魂的傅少夫人。即便她百般迎合、委曲求全，依旧换不来认可。傅墨川的友人常调侃她是无灵气的假人偶，直言柳思思与她更为般配，句句刺耳，却从无一人为她辩解。久而久之，连她自己都快要遗忘，原本鲜活热烈的自己究竟是什么模样。得知她决心离婚，闺蜜婉婉由衷为她庆幸，这是她5年来最清醒的选择。当晚，婉婉便驱车赶来接她。这座人人艳羡的豪门别墅，从来不是她的家。偌大的别墅空旷冷清，装修精致却毫无温度。无数个日夜，她独自守着空荡荡的屋子，熬过无数孤寂深夜。当年林家为攀附权贵，毫不犹豫将她推入联姻深渊，此后对她不闻不问，任由她独自煎熬。今日恰逢林清雪的生日，1周前她还勉强期待阖家团圆，如今只剩决然离场的坦然。历经5年无尽失望，她早已心境麻木。
再也不会为这对父子的冷落辗转难眠，心生失落。曾经的期待与憧憬，早已在一次次失望中彻底磨灭，只剩麻木与释然。生日餐厅的致歉电话如期而至，告知他提前预约的生辰场地已被傅墨川包下，他将代父佑安到场，愿双倍赔付定金致歉。林清雪淡然拒绝退款，心底只剩嘲讽。这场盛大的仪式从来不是为他准备，所有温柔与偏爱尽数属于柳思思。结婚5载，傅墨川从未记住她的生日，从未有过半分祝福与礼物。他拼死生下的儿子也从未对他流露过半分温情。婉婉满心替他不值，细数他5年的付出，为傅家放弃事业，断绝社交，随叫随到，事事迁就，夜夜照料哭闹的幼子，日复一日围着父子2人打转，倾尽所有温柔包容。他把最好的耐心与温柔全都给了这对父子，唯独亏欠了自己。5年掏心付出，终是一场空。林清雪早已流干眼泪，耗尽期待。年少倾诉委屈被冷眼无视，大雪深夜独守空房无人问津。儿子高烧危急求助，只换来他无情挂断。层层叠叠的失望让他彻底清醒，再不抱任何幻想。傅墨川的电话骤然打来，理所当然询问手表与袖扣的摆放位置。林清雪平静作答，心底满是释然。往后他再也不用早起为他打理行装，不用深夜守着养胃粥苦等他归来。他明确告知他2人即将离婚，琐事无需再问自己，可直接吩咐保姆。可傅墨川依旧毫无察觉，习惯性吩咐他次日照常炖海鲜粥送到公司。这一刻，林清雪彻底看透，他所有的决绝告别，在他眼中不过是无伤大雅的小脾气。他始终将他当作无偿付出的专属保姆与门面摆设。母亲的电话随即而至，满是苛责与失望，抱怨她耗费10年培养却留不住丈夫的心，甚至夸赞柳思思比她懂事称职。林清雪心底悲凉，这场人人艳羡的豪门婚约，不过是16岁起困住她10年的枷锁，彻底葬送了她的自由与青春。大3时，她不堪婚约桎梏，刻意制造绯闻，想要解除联姻。傅墨川却冷眼旁观，任由流言蜚语将她裹挟。父亲震怒，将她送入封闭式女德学校，彻底磨灭了她最后的棱角与天性。那段被规训、被束缚的岁月，成了她心底永远的阴影。10年压抑一朝爆发，林清雪坦然告知父母，自己已签下离婚协议，净身出户，放弃抚养权，林家大可另择合格的富家儿媳。面对父亲的斥责，她不再隐忍，直言傅少夫人的头衔是枷锁，从来不是荣耀。多年束缚，无尽内耗，让她终于幡然醒悟，能救赎自己的从来只有自己。唯有挣脱所有身份标签，做回纯粹的林清雪，她才能真正为自己活一次。为排解淤积的情绪，林清雪驾着超跑急速疾驰，借风声与速度释放压抑。车辆意外剐蹭后，工作人员看着车技娴熟、肆意洒脱的她，满是诧异。没人知道温顺隐忍的傅少夫人，本是热爱追风、肆意自由的少女。速度与风声能暂时抚平她的伤痛，让她短暂逃离压抑的过往。5年婚姻，傅墨川从未在公开场合承认她的身份，偶遇亦会刻意疏离。如今林清雪决意放下，往后余生，她亦淡然陌路，视而不见。后续赛车场偶遇，2人客套寒暄，形同陌路。与此同时，柳思思亲昵发来消息，随口索要傅家保姆的海鲜粥，姿态俨然女主人。旁人纷纷感慨傅墨川偏爱柳思思，2人最为般配。林清雪冷眼旁观，心底毫无波澜。林清雪前往律所咨询离婚流程，得知签字齐全后7日便可领取离婚证。10年桎梏尚且熬过，短短7日等待不值一提。可傅墨川依旧毫无醒悟，接连让助理传话，催促他送粥，完成儿子的手工作业。林清雪彻底释怀，让助理转告傅墨川，往后不再伺候，不再插手傅佑安的任何琐事，从此2不相扰。随后他彻底拉黑傅墨川所有联系方式，斩断所有牵连。助理猛然想起，昨日是柳思思与林清雪共同的生日。傅墨川全程陪伴柳思思，彻底遗忘了自己的妻子。在助理提醒下，他才漫不经心安排补送礼物。迟来的敷衍心意毫无意义，林清雪早已如愿等到了挣脱束缚的机会。傅家老宅长辈联系他，不干涉离婚，却要求他手续办结前恪守本分，周末照常回老宅陪伴孩子。林清雪只觉荒谬，直言亲手推开他，逼他离婚的正是他疼爱多年的亲生儿子。婚后5年，傅墨川常年应酬在外，育儿尽孝，维系家事的所有压力尽数压在林清雪一人身上。他5年如一日勤勉周全，从未有过半分懈怠，却始终换不来傅家半点温情与认可。傅墨川补送的生日礼物被林清雪直接拒收，这份流于表面的敷衍一文不值。老宅长辈见状，
随即吩咐他上楼收尾傅佑安未完成的手工作业。此刻的傅佑安正专心为柳思思雕刻平安牌，看见林清雪走近，瞬间面露戒备，厉声警告：“这是送给思思阿姨的，你不许碰，不许偷。”一句话刺穿林清雪的心脏，她拼尽全力生下、细心呵护5年的孩子，竟将她视作窃贼。无尽疲惫席卷而来，她淡然告知孩子，自己不会觊觎分毫。离婚后，柳思思自会取代她的位置。老宅长辈当即厉声斥责她不该在孩子面前提离婚，不配为人母。林清雪麻木坦然，自认不合格，让傅家另寻良母。恰逢此时，傅佑安接到柳思思的视频电话，屏幕里的温馨甜蜜与他的孤寂窘迫形成刺眼对比。过往委屈翻涌心头，只因傅墨川对狗毛过敏，他被终身禁止养宠。心爱小狗离世，他强忍悲痛，不敢流露半分情绪。身为傅少夫人，他连拥有私人情绪的资格都没有。数年隐忍牺牲，终究尽数落空。次日清晨，佣人告知林清雪，傅墨川一早就带着傅佑安专程陪柳思思去山顶看日出。这一刻，他彻底看清现实：傅墨川的生活早已融入柳思思，儿子心底从未有他。可傅家人依旧逼迫他死守傅少夫人的空壳身份。朋友带林清雪参加年轻圈层聚会，打趣劝他放下过往，珍惜温柔坦荡的少年。这场热闹鲜活的圈子，是傅墨川从未带他涉足的天地。昔日调侃他呆板的豪门子弟，见他气质蜕变，疏离冷淡，纷纷揣测二人即将离婚。众人议论之际，傅墨川当众笃定否认：“我傅墨川的妻子，这辈子只会是林清雪。”这句话迟到了5年。在场有婚姻遗憾的顾总好心劝告他，切莫漠视真心，冷落爱人，终将追悔莫及。可傅墨川依旧固执笃定，认为林清雪永远不会离开自己。不久后，律所正式通知林清雪，离婚手续全部办结，她可随时领取离婚证。手握鲜红证件的那一刻，她期盼10年的自由终于到来。往后，她无需再伪装端庄，恪守规矩，无需扮演任何人的妻子与母亲，终于可以卸下枷锁，只为自己而活。闺蜜婉婉为她狂喜，带她解锁所有从前禁忌的美食，肆意享受松弛的生活。短暂欢愉过后，林清雪回望过往，坦然释怀。从傅佑安主动逼她让位，偏爱外人的那一刻起，数年母子情分便已彻底断绝。傅墨川指责她太过绝情，林清雪冷冷反驳：“是儿子稚嫩绝情的话语，彻底击碎了她所有幻想。她心甘情愿成全他们父子与柳思思的圆满，独自承担所有离别伤痛。”林清雪深知功利的林家定会逼迫她复婚，不愿再在这座伤心城市停留，决意即刻离开。临行之际，傅佑安上前道歉，稚嫩的声音满是懊悔恳求。林清雪淡然摇头，过往的委屈与执念早已耗尽，无需原谅。傅墨川看着她极致冷漠的模样，终于生出迟来的愧疚，主动道歉，承认自己疏于教子，未尽丈夫父亲的责任。这是5年婚姻里她第一次道歉，却早已抹平不了今年的伤痛。林清雪不愿纠缠，提出最后要求：若真有愧疚，便送她去机场，亲手终结2人最后的牵绊。临行前，她留下一盒礼物，叮嘱父子2人1小时后拆开，随后决然离去。傅墨川望着她的背影，下意识叮嘱她早日归来，却不知她早已下定决心，此生绝不返程。1小时后，父子2人拆开礼盒，里面没有珍宝，只有一本鲜红的离婚证。傅墨川瞬间神色骤沉，铺天盖地的恐慌与悔恨席卷全身。他终于后知后觉明白，那个被他漠视5年的人，彻底永远离开了。助理紧急汇报，林清雪已顺利登机，彻底失联。素来沉稳不惊的傅墨川彻底乱了心神，疯狂追查他的航班踪迹，无法接受婚姻彻底终结的事实。助理满心唏嘘，千亿总裁终究为冷落5年的妻子溃不成军。工作人员核实反馈，离婚手续合法合规。林清雪自愿净身出户，所有资产尽数归傅佑安所有。这场离婚干净利落，无争无吵，只剩彻底的失望与放手。傅墨川终于从傅佑安的童年中醒悟，是儿子偏爱柳思思的绝情姿态压垮了林清雪最后的坚持。他严肃告诫儿子，林清雪是他唯一的生母，心底却被无尽悔恨裹挟。柳思思假意问询离婚传闻，故作温柔维系体面。傅墨川满心烦躁敷衍回应，恰逢佣人来报，傅佑安突然失踪，全屋遍寻无果。慌乱之下，他第一时间致电林清雪，逼迫他归来寻人。婉婉怒不可遏，直言傅墨川荒谬至极。孩子失踪本该即刻报警，他却依旧裹挟早已抽身的林清雪，让他为旁人的闹剧买单。全程搜寻无果时，柳思思精准找到失踪的傅佑安，上演舍身救子的戏码博取同情。心思缜密的傅墨川瞬间察觉破绽。安保严密的别墅，
绝无可能让孩童无声走失。这场意外处处刻意。他迅速查实柳思妍的全部证据，却选择隐瞒真相，对外维护她。只因懒得纠缠他的小心思，柳思思不知真相，转头就将过错推给林清雪，指责他狠心抛子。傅墨川首度当众厉声维护前妻：“我的妻子是否合格，轮不到外人评判。”柳思思瞬间视若卖惨，哭诉多年深爱陪伴。傅墨川不再纵容，直接戳穿他的算计，揭开多年真相。他对他的所有照顾包容，只是为了完成过世兄长的遗愿，从未有过半分男女之情，更绝不会娶她。随后他敲定专机，勒令柳思思即刻离京，永不归来。远在芬兰的林清雪对京师的所有风波一无所知。他顺利取得移居资格，考入当地大学，弥补年少求学遗憾，立志成为资深翻译。全款购置小屋，静待极光，开启全新人生。脱离了豪门的纷纷扰扰，他的生活简单又治愈，没有算计与冷漠，只有平淡安稳的温柔。6年海外时光，林清雪彻底挣脱豪门桎梏。她深耕专业，研习多国语言，不断丰盈自我，在自由松弛的环境里，做回了独一无二、只为自己而活的模样，度过了人生最轻松自在的6年。她慢慢治愈过往的伤痛，褪去卑微怯懦，眼神愈发清澈坚定，整个人焕发着独属于自己的光芒。她早已彻底放下过往，从未打探傅墨川的近况，可傅墨川却用整整6年时间，从未间断寻找他的踪迹。这6年里，他守着空荡荡的别墅，日日看着他遗留的物品，才后知后觉发现家里早已失去了往日的温度。得知他成为知名翻译骨干，在芬兰站稳脚跟后，这位素来冷面寡情的千亿总裁终于露出了6年来的第一抹笑意。他调取他的所有资料，一心想要解开误会，弥补遗憾，盼他重回身边。可6年时光早已割裂两人的世界，林清雪早已将他彻底划出自己的人生。富士集团赴芬兰开展新能源项目，当地政府特意点名能力出众、精通5国语言的林清雪担任首席陪同翻译。林清雪虽心生忐忑，却依旧坦然接下工作，认真履职。项目晚宴上，时隔6年，两人正式重逢。傅墨川模样未改，气场依旧，只是眼底多了数不尽的沉郁与疲惫。两人全程保持专业树立的商务距离，礼貌寒暄，形同陌路。林清雪时刻警醒自己，这只是短暂的工作交集，无需动容。众人离场后，傅墨川独自叫住他，嗓音沙哑，带着委屈：“你难道没有任何话想对你说？”林清雪分寸淡然，口译工作已完成，我们别无交集，无话可谈。傅墨川忍不住质问他6年无情，不念幼子。林清雪眼神清冷通透，直言一个主动逼母让位、偏爱外人的孩子不值得他挂念。如今他们父子得偿所愿，本该圆满。傅墨川为年幼的儿子辩解，称孩子当年懵懂无知。林清雪冷冷反驳，偏爱与付出从无关年龄。他们父子深谙讨好柳思思的方式，却从未对她有过半分温柔，只因她当年太过隐忍卑微。他坦言早已放下过往，不愿重温伤痛。可傅墨川执意纠缠，查清他的住址，在芬兰极夜的严寒中伫立门外不肯离去。林清雪无奈怕他出事，终究心软开门。傅墨川执着追问当年离婚的真正原因。这一刻，林清雪彻底心寒。时隔6年，她依旧不懂自己5年婚姻的所有委屈与痛苦。她淡然点破根源，她时至今日仍不知错处，便是两人彻底终结的最大缘由。傅墨川一生掌控所有局面，唯独他是他完美人生里唯一挣脱的意外。林清雪坦言自己当年是主动成全，自愿离场。可这些经年委屈，傅墨川从未倾听，从未铭记，始终将她视作免费保姆与门面摆设。傅墨川低声致歉，以忙于工作为由辩解自己的漠视。林清雪直指核心，常年不散的陌生香水味，日复一日的冷落忽视，早已耗尽他所有爱意与期待。傅墨川急忙辩解与柳思思无私情，林清雪已然毫不在意真相。他常年带柳思思出入公开场合，默许旁人调侃自己，夸赞2人般配，早已让他彻底厌倦。他想挣脱的从来不是某个人，而是傅少夫人这座冰冷的牢笼。他厌倦了压抑天性、伪装端庄的日子，逐客令干脆利落，让他彻底远离自己的生活。迟来的道歉与愧疚早已抹平不了今年伤痕。傅墨川坦白所有纠葛，善待柳思思只为完成兄长遗愿。6年日夜思念，只求化解芥蒂，弥补遗憾。林清雪只觉无比讽刺，他耗费10年挣脱枷锁，重获新生，绝不会重蹈覆辙。他明确划清界限，他的亏欠与执念与自己毫无关系。他再也不会回归往日卑微劳碌的生活。芬兰考察团即将赴华交流，林清雪受邀担任首席翻译。他心知是傅墨川的刻意周旋，却坦然接受，无需刻意回避。回国机场，
长大的傅幼安拦住他，脱口喊出妈妈。林清雪淡然疏离，识破傅墨川想借亲子羁绊逼迫他妥协的心思。如今的他早已不会被情感裹挟拿捏。傅墨川劝说他回家探望孩子，直言傅幼安满心懊悔思念。林清雪淡然回绝，6年疏离早已生分，他们父子当初的选择本该自己承担后果，不必再来纠缠自己。面对傅墨川的质问，他态度坚决，无缘之人两两别离便是最好结局。摆脱纠缠后，林清雪与闺蜜婉婉重逢。婉婉看着自信洒脱、光芒万丈的她，满心欣慰。林清雪坦然诉说现状，入籍芬兰，安家立业，学业事业双丰收，摆脱了过往的灰暗压抑。往后余生，她自由坦荡，只为自己而活，岁岁安然无忧。